有人问我，应该把人往好处想，还是往坏处想？翁曹怀宁，国家二级心理咨询师，每个人心中都有善恶的标准，而这标准，我认为是从自立的角度出发，相互影响而建立起来的。人的经历与三观是交织在一起，相互影响的。我们在被外界对待的过程中，感受到喜怒哀乐、幸福痛苦，这些经历与感受帮助我们建立起了三观。由此可见，我们内心对于善恶的标准必然与自身利益紧密相关。当不同人聚在一起时，大家都本能的从自立的角度出发去行事。这自立有实际的、物质层面的，比如赚取钱财、升职加薪，也有抽象的、精神层面的，比如赢得他人认可，获得了内心价值感等等。但不同的价值观和善恶标准聚在一起，必然会产生碰撞，互相之间的利益也会产生矛盾。这时，我自立的方式就有可能伤害到你的利益，或者我认同的善恶标准与你的相去甚远。但这就能说明人是很好或者很坏的吗？不，论述到这里，大家应该已经能慢慢明白了，绝对意义上的好坏、善恶，在生活中是比较难见到的。我们平日里感叹说的人啊，最坏了，绝大部分感叹的都是他人的行为，并没有符合我们的利益。他人的善恶标准与我们不同而已。人们最容易做的事，就是举着公理与正义的大旗，证明自己的正确性，为自己辩护，同时否定他人。但实际上，如果都从自立的角度出发，去理解自己与他人的行为，我们会发现没有那么多的善恶、好坏，也不用过多纠结，该把人往好处想还是坏处想。因为人的好坏大多是从我们自立的角度出发的。看清了这一点，我们会发现芸芸众生，大家都是在为了自己以及自己所在乎的那一切活着。如果我们能互相契合，那么三生有幸；如果我们各为己利，那么也没必要妖魔化对方为恶人、坏人，我们都只是普通人罢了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news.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